今天这个话题很敏感，但是你知道吗？从今天深夜开始台湾将正式进入非核家园，在屏东的核三厂2号机，今天晚上就要正式停机了。那会不会以后大家晚上要像我这样出来散步、吹风，享受大自然？夏天越来越热，那夏季又越来越长，我们台湾最重点发展的半导体 AI 产业，更是需要用电。而我觉得能源转型没有标准答案，只有持续的尝试跟适应。所以虽然敏感，但是我还是想问，你赞成非核家园吗？欢迎底下留言讨论。